大家在生活当中有没有出现这种情况？稍微运动一下就喘气不畅，或者是在大便的时候总感觉身体没劲，说话有气无力，说话声音稍微大一点就喉咙痛，声音沙哑。其实呢，这是气不足所导致的。气这个东西，我们总说它看不到，但其实你能够切实的、真实的感受到。气不足的人经常的表现，比如说呢，经常感冒，经常流清鼻涕，特别是早晨起来洗脸时，总会流点清鼻涕，比如说疲乏无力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人体最强补气穴，不花补品的冤枉钱，按一按就能补足气。这个穴位叫做太渊穴，它属于手太阴肺经。首先我们来找一下太渊穴的位置。找太渊穴的时候，我们首先伸出一只手掌，在手掌的下方，你可以看到这里有一条腕横纹，然后咱们把自己的大拇指用力的翘起来。大拇指翘起来之后，你可以在大鱼际的下方摸到这里有一条比较粗比较硬的筋，那我们再把手指向桡侧挪动一下，就可以摸到了。在这里有一个凹陷处，这个凹陷处，咱们平常如果去看过中医大夫的话，会发现大夫把脉的位置也在这里。在这里可以摸到有脉搏在跳动，这个位置啊，就是太渊穴了。两只手定位的方法都是一样的。找到位置之后，我们可以用自己一只手的大拇指放在太渊穴上，另外4根手指呢，放在你的手背上，托住手掌作为固定，然后大拇指轻轻的按揉，每次按揉大概3分钟左右就可以了，不用按的时间太长，力度要轻柔。太渊穴非常的敏感，稍微用点力就能够感受到这种酸酸胀胀的感觉。换另外一只手，太渊穴不适合重按，一定要轻柔。那么还有一种方法呢，我们可以把双手的太渊穴放在一起，然后轻轻搓一搓。搓太渊也是一个非常好的补气的方法，搓到你感觉手腕处太渊穴微微的发热。不管是按揉太渊穴还是搓太渊，大家选择一个方法就可以了。每天可以做2到3次，每次左右手各3分钟。大家可别小看太渊穴这个位置，它是非常重要的一个补气穴位，能够把肺气源源不断地向身体的各处输送。很多人在感觉喘不过来气的时候，气短的时候，按揉3到5分钟就好了。如果你走几步路就气虚喘喘的话，建议大家做一个服帖法。晚上睡觉的时候呢，把枸杞捣烂了，然后贴在太渊穴上，用创可贴或者是胶带来固定。早上起来的时候取下来，这样可以帮你在睡眠当中把气给补足了。第二天你会感觉到神清气爽，精力百倍。肺朝百脉，肺会太渊，那人体的脉呢，在太渊穴这里汇集，并且由它来掌管。太渊穴又属于手太阴肺经，它是肺的原穴，这个穴位可以补肺气的亏损。肺一旦亏了，那人体的抵抗力也会下降，容易出现感冒、呼吸不畅的情况。所以想要增强免疫力，就可以选择用太渊穴来补肺气。肺气充足，呼吸自然也会非常的顺畅了。除此之外呢，经常按揉太渊穴就非常有利于心脏健康，对于保护心血管非常有好处。它还能够止咳平喘，能够激发人体的先天之气，使得人体的气血不断的充实，不断的增强人体的免疫力。咳喘又多发于肺气虚，而人体呢，气血最旺盛的穴位就是太渊穴，肺气会从太渊穴源源不断的输送到我们身体各处。因此呢，刺激太渊穴就相当于是在这种贫瘠的土壤里面灌溉的水源，
使得肺气源源不断地涌出，最终达到补气养肺的效果。那咱们身上的经络穴位，就像一位魔术师，他总会不断地给人带来惊喜。善用这些穴位，能够保健康、养身体好了。冬季天气寒冷，过度锻炼容易干扰筋骨，耗散精气。上了年纪的朋友要注意，在这个时候不能剧烈运动，以免心血管强烈收缩扩张变化，引发意外。但是冬天我们仍然要好好养肾，那有什么不用剧烈运动，但却又能养肾的法子吗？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简单又有效的养肾方法，不跑不跳，居家就能练，关键是非常的容易坚持，非常好学。这个方法就是搓骨道。什么叫做搓骨道呢？其实古人说话非常的含蓄，他们把排便的地方叫做骨道，是五谷残渣的泄道，也就是我们现在常说的肛门。那么搓骨道呢，其实就是提肛，但大家可别小看搓骨道这个动作。活到了141岁的药王孙思邈就极力推崇它。孙思邈认为，肛门位于人体督脉之上，而督脉为阳脉之海，常走骨道有助于调节全身助阳，精气血无独有偶。古代皇帝当中最高寿的乾隆皇帝也常练习这个方法。督脉是一条重要的气血运行通道，这个脉呢，起于会阴，往后穿过肛门，直达背部头顶。肛门就像是督脉上的一个小沟，如果不把这个沟填平，肾气就过不去。那么搓骨道正好就填平了这个窟窿，当你提肛的时候，这个窟窿就闭合了，肾气就会源源不断的产生。说了这么多，搓骨道到底该怎么做呢？它的方法很简单，也很方便，你坐着站着躺着，随时都能练一把。我们看怎么坐着练。双腿分开坐在椅子的边缘处，不要坐实，坐满了全身放松，然后把臀部和大腿用力的夹紧，配合吸气，肛门向上提，然后放松，一提一松，反复进行10到20次为一组。每次你可以连续练习3到5组。当你看电视懒得起身运动的时候，这样坐着就把提肛练了，一举两得。那当你看着你对面同事正在一本正经的反案工作的时候，也许他正在悄悄地练习搓骨道呢。你还可以站着练习，站立，双脚的内侧和我们的腋窝同宽，双手交叉放置在小腹之前，然后提肛向上停留5秒钟放松，接着再往上提，一松一提为一次，提的时候吸气，松的时候呼气，就这样反复进行10到20次为一组。只要有空站着没事就可以练上1、2组。当你站在路上等车的时候，可以悄悄地来上一组，顺便也能够打发无聊的时间。当你工作累了，站起来伸个懒腰的时候，顺便也可以做上一组提肛。这样呢，在我们空余的碎片的时间当中，就把身体给练好了。当你躺着的时候也能练，躺下把双腿分开，把臀部提高离开床面，全身放松，注意力集中在肛门处。吸气时向上提肛，同时收缩腹部、臀部和盆底肌。呼气时放松，落下也是10到20个为一组。当你晚上躺在床上的时候，如果睡不着，不要焦虑，直接来上一组，就当是睡前的预热。当你早上醒来之后，还不想起床的时候，也可以这样躺着练习一组提肛。这样呢，利用我们碎片化的时间，慢慢的就把身体练好了。当你练熟练之后呢，随时随地都可以进行。需要注意一点啊，就是我们吸气的时候要稍微用力提肛，同时连同会阴一起上提，停留5秒，呼气的时候再一起放松。好，吸气，小腹收紧，提肛收缩，会阴，呼气，一起放松，轻轻落下，
这个动作能够刺激到会阴穴，会阴穴是任脉、督脉和冲脉三脉交汇的地方，有利于补肾。此外呢，搓骨道还可以活血化瘀，经常做可以提阳气、通经活络。像这个小运动啊，它能够促进我们臀部和腹部的血液循环，增强肠道蠕动的速度，非常有助于顺利的排便。比如说一些气虚的朋友，排便非常困难，就需要经常提一提了。冬天需要我们的身体藏肾精和固精，那经常提肛可以刺激到任脉，增强肾气。固肾精提肛运动需要配合呼吸，对于腰部和小腹的部位也是一种锻炼，能够帮助强化我们腰腹的力量，走路也不太容易摔倒了。这个动作虽然小，但是呢，它可比很多的大运动都要有用，要不要试试呢？好啦，那本期的内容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支持，谢谢大家。